柯文哲有两个，一个是正常的，一个是宕机的，所以他在讲说本来可以传讯我，不需要在清晨的时候搜索，这个是宕机的。对。然后接下来呢，就进入清醒的。你看他搜索什么？搜索台湾主要在野党主席的住处、办公室、中央党部，特别是台湾民众党的中央党部。这表示什么？这叫辞藻华丽、堆叠有序、项目明确，而且针对性强大。然后他的最后一句话是：我无法理解你的目的是什么？又宕机了。极尽压迫跟凌虐，但你全身毫发无伤。那你的压迫跟凌虐指的是什么？指的是精神心理状态。对。那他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指控他的律师死了。哦，没有帮他维护他的。不是，现在的刑事诉讼法院律师是可以陪同的。对啊。以避免这个检察刑求的这个动作，所以他的律师是全程陪同的。在律师在场的情况下，台北地检署居然有办法压迫跟凌虐。他在被压迫跟凌虐的过程里面，他的律师觉得他在享受，就是他正在被凌虐，他被拖到剩一件白内裤，然后因为他表情看起来很愉悦，对，所以他的律师觉得他很开心。所以他的律师就没有感觉到那个是压迫跟凌虐，所以他的律师就没有提出告诉。讲到民进党，这是今天早上的图片。讲到民进党的柯文哲，脆切把钱，右边那一张。讲到金华城，柯文哲我怎么会知道？840%，今年3、4月，我完全不知情。智商157，攻击民进党的时候，目光锐利，头脑清醒。逻辑严谨，层次堆叠，辞藻华丽，义正言辞，神清气爽。遇到他的争议问题，宕机，他被催眠了。关键字，他被催眠了。对，他听到关键字，民进党，王八蛋，民进党，是司法破坏，司法破坏啊！你家违建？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又睡着了。他的意思就是说，感谢大家来这里。然后呢，这句话就打个招呼而已。那一开始他讲说，本来司法单位有问题可以传讯我，不需要在清晨的时间用搜索的方式。对，清晨的时间搜索的方式，意思就是怎么那么严肃？怎么在我来不及跑，我来不及准备，你用突袭的方式？他的意思就是说他被这个检察刁难了。对，清晨的时间搜索的方式，那他去搜寻什么住处、办公室、中央党部，特别搜索的台湾民众党中央党部。他说：“你们一下说我这里，一下说我那里啦，我实在没有办法理解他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对，他的第一段话讲完的意思就是这样：第一个，为什么是搜索而不是传讯？这个你身边有黄珊珊、黄国昌2位法律专家学者，问就知道了。对呀，很简单的道理，因为你是台北市政府，然后你下面有一个议员跟一个建商两边勾结，目前已知。金流4500万，他们2个已经罪嫌重大抓去了。他们2个罪嫌重大嘛？对呀。他们2个是在哪里上下其手？台北市政府。他在台北市政府里面弄了一个叫金华城840%容积率，这2个都收押吗？对呀。台北市政府是谁管的？时任柯文哲嘛？对嘛？所以不传讯是用搜索的原因是什么？是因为你嫌疑重大嘛？对。就算你没有参与其中，你至少是管理不当嘛，负责人纵容嘛，或者是忽视嘛，不是无能就是无视嘛。是啊，所以你嫌疑重大，他不能传你来问而已啊。对呀，看看你到底有没有的没有的嘛。这件事情都不用法律专家学者，好不好？你也不用你们也不用1个月几千块，1个小时几千块去找律师上网 Google 传讯跟搜寻的差别。所以他在这个时候是怎么样？我跟你讲，这个柯文哲有2个，一个是正常的，一个是宕机的。所以他在讲说，本来可以传讯我，不需要在清晨的时候搜索，这个是宕机的。对。然后接下来呢，就进入清醒的。你看他搜索什么？搜索台湾主要在野党主席的住处、办公室、中央党部，特别是台湾民众党的中央党部。这表示什么？这叫辞藻华丽，堆叠有序。项目明确，而且针对性强大。意思是检察官，你在弄我的时候，你从我家弄到我的办公室，弄到我的党部，弄到工作地方。清晨的时候搜索，所以这个时候他是正常的柯文哲。对，
然后他的最后一句话是：我无法理解你的目的是什么，又宕机了。所以你看到这逻辑很简单，他有针对性的那种眼神锐利的，然后打死你、杀死你的那种，他是正常的柯文哲。然后宕机，我不知道，我不清楚，我不明了，这是2个不一样的柯文哲。对，所以你看他第一段就出现2次人格转换。第一点，我本来可以传讯，不知道你为什么要搜索，去我的住家，就办公室的中央党部，我无法了解你的目的是什么。哦，你看他这个就有2个转折。对，好，就是情绪有落差，宕机的跟正常的。对，好，我们看第2段。好，来。那么他们在搜索以后，查扣手机跟硬碟，再拿里面的资料去编故事，在这2天当中，可以说是极尽压迫跟凌虐。压迫跟凌虐，来，压迫。一般来讲啊，在这个情况，压迫凌虐，如果你要演戏演到极致，怎么做？你知道吗？怎么做？现场直接扒开，我2个乳头被他捏成4个乳头，对不对？不然就是肚子上有一个拳印。我被星球这样，或者是有那个有一片那个电话簿的小黄叶粘在肚子上面，他们隔着电话簿揍我，刃牙啪隔山打牛，对不对？应该要这样子吧？极尽压迫跟凌虐，但你全身毫发无伤。那你的压迫跟凌虐指的是什么？指的是精神心理状态。对。那他这句话的意思就是指控他的律师死了。哦，没有帮他维护他的。不是，现在的刑事诉讼法院律师是可以陪同的。对呀，以避免这个检察刑求的这个动作，所以他的律师是全程陪同的。在律师在场的情况下，台北地检署居然有办法压迫跟凌虐。哦，那是不是律师有够血？我跟你讲，2种情况。第一个，他的律师瞎了，不然就死了，就是眼睁睁看着他压迫跟凌虐，但是他的律师都没有提出抗议。他的律师现在北检抗告嘛，抗告柯文哲嘛，他的律师现在应该要再抗告，就现在直接写一个诉状去告，另外再起一个案子去告这个北检不当刑求。哦，对不对？直接告。对不对？柯文哲，你律师不然告你就操死啦，不然就是你说谎，对吧？这逻辑很简单，你律师全程陪同，你被压迫跟凌虐，然后你律师完全不讲话，不是死了就是瞎了。这第一个可能，还有第2个可能。什么可能？他在被压迫跟凌虐的过程里面，他的律师觉得他在享受，就是他正在被凌虐，他被拖到剩一件白内裤，然后泡在冰水里面，滴蜡烛拿鞭子抽他，然后因为他表情看起来很愉悦。对，所以他的律师觉得他很开心，所以他的律师就没有感觉到那个是压迫跟凌虐，所以他的律师就没有提出告诉，说拒绝检察官的刑求。哦，就只有这2个可能，不然你要具体告诉我压迫跟凌虐是什么意思嘛？在我的看法，据我对他的了解，可能是不是什么没有花生吃啊，便当没有陈佩琪煮的好吃这样，这样叫凌虐。这样叫妈宝，可能就对他来说，我不晓得啊。这个可能是我能想到的。没有啦，我讲的很简单嘛，就是说，如果你不要说柯文哲也不重要了。今天有任何一个老百姓不管他有名或没有名，他今天走到地检署里面，在还没有起诉或者是被告之前，他在地检署在侦办的过程里面，他只要身上哪怕多一条伤痕，出来新闻不用做3天了。对啊，一定是啊，他都不用哭着讲说压迫跟凌虐身上有多少OK，他都不用，他就出来直接叫律师去告，找个媒体来拍就结束了。柯文哲这个画面啊，应该是近20年来啊，第一次有这么多媒体拍着一个无罪请回走出来的人啊。你今天有被压迫跟凌虐，你扣子开2颗，让我们看到一半 OK， 就算是出来之前自己咬的，我跟你讲，今天都头条，都头版头。一定是你用嘴巴讲压迫跟凌虐，对我来讲那就是没有讲。你要具体告诉我们，今天会拖到60-70个小时，是你拒绝业训，然后被当庭逮捕，是你自己搞了一大堆有的没有的，然后才会拖那么久，根本不是谁要搞你，谁他妈这么无聊搞你。拒绝业训不代表你可以转头就走，
有没有家里的床比较好躺？你可以转头就走。我是没有听过这么荒唐的事情。好，他说哈，我最后跟法官讲，那840%我完全没有过问，然后什么送公开展览都市计划完全没有过问。所以你看哦，他前面哦，他这样子哦，840%，最后答辩的时候，时间、项目经过公开展览，再转送都市计划委员会，步骤他都很清楚哦。对，流程正常的柯文哲最后一句讲什么？我完全没有去过问，就是又变宕机的柯文哲。就他叙述的事情，就你我都知道的东西，他都很正常的叙述。啊，跟你有没有关系？宕机有没有？你知不知道？我不知道。你有没有清楚？我完全不清楚。我今年3、4月才听说。所以你看哦，他这句话又怎样？正常宕机转换。对，好，所以柯文哲哈可能是机器人，他只有0跟1，他就只有0跟1啊，计算机啊，二进位制嘛。对，就他0的时候就是1521518讲清楚啊，他1的时候就宕机。看他很简单，他在叙述事实的部分，你我认知都一样，有没有这些事？有嘛？所以大家都知道的事情，他就表现得正常，而且他讲的比你还要肯定，你就会觉得哦，他是讲实话。可是跟他有关系的时候，他就宕机，就是在我们还没有搞清楚事实，或者是他到底做了什么的事情，他就不讲。哦，就是1+1等于2这件事情，1+1当然等于2啊，1+1绝对等于1+1，怎么可能不等于2？哦，科学理性务实，哦，他1+1等于2讲的好大声呢，哦，1+1真的等于2，1+1等于1+1真的等于2，柯文哲好棒哦！废话我也知道啊，我也知道你有公开展览，我也知道。现在是问你说，你后面有没有去过问？你有没有经手？你有没有纵容嘛？他就我完全没有过问，我不知道。其实我跟你讲，柯文哲这一出戏很简单，叫做理性与感性，理性、科学、务实。我后来发现一件事情，相对应啊，理性跟感性嘛。对，但我没有特别吹捧哪一边，只是理性、科学、务实的对立面，不见得就是负面。那今天柯文哲也用完全不理性的方法在处理这个问题，就是用感性。对，今天如果啦，他真的没有关系的话，他其实大可以就是应小薇抓去关一关，看他关到几年。沈庆金妈的那个时候去逃出营，我就知道这个不是个好家伙。所以理性跟感性是有差别。是的，在这个过程里面呢，理性的是司法，对，一群人，好，想办法读书，考司法官。你本来以为办了一个前台北市长，你出来的时候，厝边隔壁来放炮啊！你有够搞的啦！哇，那不是恁这少年仔出来吼，迄市长哪有可能掠会到啦？迄大官贪污的吼，坐要开去死啊！对不对？爱像柯文哲安尼吼，迄要较早要掠哪有可能？迄来像恁这种无保护的少年仔出来，毋才变会到。对啦，你本来以为是这样，结果出来，你爸妈当然也讲，啊，你今嘛是民进党的糟糕你啊！同学在我脸书上留言，赖清德的狗干。我问你，对一个司法人员，他心里怎么想？我读书干嘛？我跟你什么惩奸除恶？我跟你清除贪官污吏干嘛？我同流合污就好了。我他妈争取一大堆，我要压一个人，你们要到北检上面去抗议，那以后谁要信司法？我后来才发现，讲到民进党，这是今天早上的图片。讲到民进党的柯文哲，脆切把钱，国家机器迫害台湾呢？你们对得起30、40年的前辈？哇，20年前我是支持民进党。右边那一张讲到金华城，柯文哲啊，不，我怎么会知道？840%，今年3、4月，我完全不知情。智商157，攻击民进党的时候，目光锐利，头脑清醒，逻辑严谨，层次堆叠，辞藻华丽，义正言辞，神清气爽。遇到他的争议问题，宕机，只有一个解释，因为他那个切换太频繁。你像黄国昌10年前、10年后完全不一样，所以10年前的那个被藏到地下室，这是合理的推断，因为2个人嘛。对呀。可是柯文哲是同一个人，但是一下清醒，一下昏迷。我后来发现只有一个情况可以解释，他被催眠了。关键字，他被催眠了。对，
对他听到关键字民进党，王八蛋民进党，是司法破坏，司法破坏啊，然后这个时候你跟他讲，你家违建，我不知道，我不知道，又睡着了，有没有？有没有？是不是这样？对。啊，讲到国家机器，你民进党对得起30-40年前的前辈吗？哎，那个848，我不知道。所以这个一定是催眠。要听到关键字。对他听到关键字，他会醒过来，然后就是把他所有能量都灌注在要攻击政敌上面，然后好，咚，又睡着。你家违建，农机800，农地，国泰市场，吴一宁，250万的实习生，沈庆金，踹门，操你呆！柯文哲被催眠，哦，这被下药了。这边呢？只有这个解释啦，不然的话就是双重人格，那个我不愿意去做那样子的猜测哦。我现在是用正常，因为我理性嘛。感性上当然我知道这个人可能就是钱掉在地上，我怎么可以不捡？盖个章有几千万几亿，我怎么可以不盖？但是我们不从感性分析事情，我们从理性从人的贪婪来分析柯文哲100%合理的贪污，不要这样子做。我们理性分析，他被催眠。只有这个理性分析嘛，只有这个符合事实嘛。就像一开始律师没有去这个告北检压迫跟凌虐的原因一样嘛。对啊。要么就是指控律师瞎了或死了，不然就是指控这个律师律师误会柯文哲被刑求的时候那个表情愉悦嘛，所以就没有告嘛。对。你知道最可怕的催眠是什么？是说自我催眠。哦。柯文哲就是陷入自我催眠里面，他觉得我瞎掰，他支持者都会相信；我瞎掰，鬼都会信；我瞎掰，大家都相信。所以他自我催眠，他掩饰得很好。他很会表演，演技一流，没人会抓。如果师傅交代下来，寿司要捏7个步骤，什么捏起来，搭一个抹水个安那，抹油啥回抹醋来。他说捏一个寿司要7个步骤了，然后一颗卖300块日元。台湾人就是有办法把它变成3个步骤10块钱，柯文哲就很明显是那个3个动作10块钱。然后奇奇怪怪的人都站在他身边。这个再支持下去，对台湾政治会好。他甚至都不演了。